这些习惯改不了，反让自己变健吧。我不出门我就不洗头，我也是，可我是可以完妆这样子睡，然后头发都不会乱哦。完妆，你不觉得这样看起来很庄严吗？到了一个，就是说其他的国家或者是到一个区域啊，我就会学当地的语言，国语先学好了。周一到周五每晚8点，请锁定26频道未来综合台女王大人。